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永工。今天我们下乡来修一台洗衣机，客户打电话来说撞铜，脱衣服的时候撞到铜，很响，叫我们去看一看是哪里坏了。就是这台洗衣机，看看是什么问题，说是脱水撞铜。哦，这个内筒都是斜的，没有在中心，看向一边斜的，下面肯定哪里有问题。等一下拆开看看是哪里有问题。哇，里面下面那个脱水电机的那个弹簧都断了一根，3根弹簧只有2根在上面了，还有1根都不知道哪里去了。这边这根，这边这根都没有了。等一下全部拆开。拆这个电机好费劲，终于把它拆下来了。看吧，这个脱水电机3个弹簧断了1根了，只有2根了。这个就是翻下来的，还有1根可能在里面。这3根我们已经换好了，换这个弹簧要3根一起换，不然装上去它高矮不平。这1根还在里面，断了这1根。这1根就是断了的。这个也坏了。脱水电机已经装好了，现在我们看看还是不是在正中。现在就对了，现在这个内筒就在正中，这样脱水它就不会撞到铜响了。可以了。这台洗衣机我们已经修好了，就是脱水电机这个减震弹簧坏了，换了就对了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有喜欢勇哥的视频，记得给勇哥点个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